世界，让世间万物有了色彩。即使微弱，依旧闪耀动人。但为什么光不能时刻照耀我们？为什么光的消失会带来黑暗？为什么在黑暗中，我们依然要相信光？在遇见你的那一刻，我明白了答案。你随光而来，照亮了我。因为与你的相遇，我得到快乐，就像在日子里又看到自己。我得到方向，就像在迷雾里找回了应有的理想。我得到安慰，就像在沙海里又看到答案。你好，我就在你的对面，在你的对面，我的微笑才会被点亮，因为你随光而来。遇见你，遇见光。欢迎来到这里，我们在一起，因为与随光而来的你相遇，就是遇见更好的自己。